理解就这个 I，尤其这个 I 到底什么意思哦？其实主要原因是因为他如果第一次他会进到里面之后，等于 I 之后就等于一之后的话哈，它就会变成一，这等于是就直接就把档案放，但这样好像不太好理解，所以干脆这样好了，我把那个 I 改成叫 B 好了，因为它实际上就是一个开端哈。B 预设值等于 true 好了，true 的意思是说呢，哎。这个 B 等于是 Boolean 啊，等于是布林值，就是第一次的时候呢，它会进到这个逻辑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就干脆把它改成 B 好了，就是第一次会进到这边，第一次是怎么样？是存成全部，对不对啊？所以再来怎么样？把这个 I 也拿掉，干脆把这个改成叫 B 等于 false 好了，OK 哈，false 意思说关闭的。所以意思说，第一次是进到这边的，啊，之后的话呢，就是 false 啊，false 的话就是它就会跑到 else 这边来了，因为只有 true 啊才会跳这一段逻辑，false 的话呢就会跳这一段逻辑，诶，这样应该会比较好解释吧？因为如果用 I 的话，可能有些同学还是搞不清楚，但是我用 B 的话，boolean 啊，boolean 值啦，因为它有点像一个开关嘛，哦，第一次好，你可以进去了。第二次就关起来，你就不能再进去了，你就是自己就接到后面去就对了。哦，OK，类似像这样的概念的哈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来试一下，理论上应该这样哦，也是 OK，所以全部的话可以把它删掉啊。不过如果你今天哦，假如希望不要手动的话，跟刚刚一样删除档案，你就是如果那个全部存在的话，那你就把它删掉啊。不过程式请各位自行撰写了，因为这个可能程式不困难，clear 掉它就 OK 了哈。那判断的话，就如果那个档案存在的话，你用 DIR 就可以了。好，DIR 看一下，哎，有没有存在？有的话就把它 kill 掉。好，OK，哎，所以你可以写在上面删除哦。那我们来试一下，基本上这样的话，第一次就 true 嘛，所以 B 等于 true，啊，第一次就会另存啊，所以我们一样把它直接找到啊，一样就是找到什么丁班，那丁班第一次怎么样就开起来，所以丁班开起来之后。那因为 B 等于 true 嘛，所以进到里面，好 copy，所以 din bin 是 copy，是另外开一个档，然后把它存成全部。所以呢，全部里面的话呢，就目前只有 din bin，好，要把 din bin 给 close 掉，好，所以这个是 din bin，把 din bin close 掉，然后呢，再把 B 改成 false 了，意思就是说呢，它将来哈跑下一次的话，它就不会再进到什么，你会发现哦，再开的话。它就因为这个 B 已经被我改成 False 了，所以它会跳下一个 Else 了，不会再跳回 True 了。OK 哈，应该可以，这应该比较简单一点点了哈。不然的话，那个之前同学常一直问我说那个 I 到底什么意思？啊，其实我只是一个开关，干脆写成这样子会比较好理解啦。OK，应该有比较好理解一点了。OK，所以程式的话，当然就是不断的修正啦。啊，最好就是自己要。写程式自己要慢慢再去修改那个逻辑，好，如果自己觉得都自己都有点搞不太清楚的话，那就有必要再修正。那所以第二次的话呢，因为找到的是哪一个班呢？哪一个哎丙班，所以把丙班放到丁班的后面去，好，所以这个意思说放到应该可以看得懂了哈。copy 后面有 after 那个 workbook 哪一个 workbook 呢？就是目前哈正在已经被开启的那个全部，所以你会发现哦。在这里面哈，它一定会有一个什么呢？一定会有一个这个有没有全部？那 workbook 呢就会去把这个档给找到，然后呢放到它的第一工作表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它这个又变成说哪一个工作部的哪一个工作表，有没有一层一层的？所以工作部、工作表、工作表后面可能还可以是有储存格，所以它一层一层一层的哈。OK。啊，所以这个关系可能，如果你搞懂的话，那应该以后就可以做很多的变化了。所以，我们从入门班最早就储存格，再到范围，好，然后再来就工作表，今天最后就工作部了，好，所以这个慢慢往上提啊，close 掉啊，其他应该就没问题，所以把它全部执行，一个一个的，就帮我把里面的档案全部合并了。所以这里面的话呢，哈，其实最重要就是哈，要懂得第一个。如何去把所有的档案哦？所以这个地方我们来最后看，哎，全部 OK 了哦。这边我把这个档案打开来看一下，里面是不是我们十二个？哎，没错，十二个，不，刚才13个才对哈。那顺序的话，因为我没有特别去排列，所以如果以后你要把这13个
按照什么样的方式排列，那你就自己再把它重新再做过就 OK 了啊。那所以呢，这个地方里面啊，最重要的就是你要学会啊 DIR。OK， 所以 DIR 这个函数啊，蛮重要的哦。以后的话，只要你要针对某一些目录里面的所有档案做什么处理的话，一定都会用到 DIR。好，目前来看没有其他的函数了。如果在 VBA 里面的，大概就会用 DIR。那你告诉他哪一个目录的哪一些副档名哦。如果你不管副档名，你就把副档名改成星号就可以了。所有的副档名哈、哦。然后呢，利用 do while 回圈，所以特别注意哦。通常 DIR 应该都会配合 do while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不知道说这个目录里面到底有几个档案，它可能现在是13个，可能明天变14、15也可能，然后除非说你真的已经知道那个里面的总数是多少，不然的话呢，通常会用 do while 回圈。那前面我们用的比较多是 for 回圈啦， for 回圈大部分都是如果你已经知道有几个，那你就用 for 回圈。好，但目前我们如果不知道，那就是把所有的档案呢都帮我一个一个叫出来，如果不等于空的，因为当他找不到就等于空的了。如果没有档啊，就是找到了帮我开，第一次就是开启存档，第二次的话就放到后面去。所以呢之后的话在 DIR， 所以第二次的 DIR， 所以你会发现上面有个 DIR， 最后面在 loop 的上面哦，回圈的前面就是再找下一个例子，这是找第一个，这是再找第二个，第三个，直到找到没有为，没有的话就是没有东西了，他就跳离回圈哈。OK， 那大概是这样子啦。所以往后蛮多地方，只要牵涉到档案的话，都会用到 DIR 配合回圈哦。OK 哈，所以以后的话，这我想一定要熟悉哈。那今天呢，最后面还有一点时间哦，我们再来看一题，就是那个第十个单元。好啊，这个的话又会更困难哦。不过呢，我们就举一个例子啊，全省邮局的地址，当然也是做合并哦，跟等于是又比刚刚那一题在向上延啊，里面的逻辑很简单，你把这个目录 ZIP 有没有下载，记得把它怎么样解压缩，解到哪里呢？我是把它解到桌面上啊，比如说我把这个就是这个档哦解到桌面上面哈、哦，你把它打开了哈、哦，或者是直接拖拉了哈、哦，反正就是把这个解压缩到。然后也许把它放桌面上吧，哈，把它放桌面上，桌面上，哈，然后帮我解压缩，解到这边来，全部解释，哈，把它全部解，解完之后的话呢，里面哈打开来，就会有什么呢？全省邮局的相关地址的资料，里面的话呢就是三重一直到哪里呢？到丰原，那你打开来的话，哈，这个呢中间就是会加一些分隔符号吧。反正中间的话好像用空白当分隔符号。那如果说我今天齁希望呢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把这些档案呢，总共有25个档案，我希望全部汇到 Excel。第一个全部哦齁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并且也还不止全部汇进来，我还是希望齁把它全部汇在同一个工作表里面。同一个工作表。OK， 当然第二种变化了，可能就是汇进来可以放在不同工作表里面。不过呢，我们慢慢来。反正如果我的需求很简单，我希望把 TST 档直接读取。那、啊、读取的话呢，是利用 Excel 读哦。那 Excel 怎么读啊？其实两个方法，你可以用什么？开启旧档。开启旧档呢，它可以直接哈、哦、浏览到可以开。不过我不建议啦，我比较建议你可以用资料里面有一个从文字档。OK， 那从文字档里面的话呢，你可以找到全省邮局三重。那汇入的时候它会出现什么？请问一下你的这个分隔符号在哪里？那我们通常是空白，所以你可以把下一步，然后把这个地方找选空白哈、哦，然后有1234个栏位，那你可以下一步，然后呢就全部都要，然后完成。完成的时候他问你说，请问一下你要放在哪里啊？那理论上应该要先开一个新的工作表给他。然后把它放在哪里呢？哎，把它放在假设 A1 的位置啊。不过现在已经有资料啊。然后呢，可是问题哈、啊，我们会有25个档案。那你如果说以前土法炼钢片要做这个25次，但是我的需求是配合刚刚讲的哦，就是跑个回圈，
全部进来的话，要怎么做啊？那待会再来看啦。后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请各位先把那个刚刚的部分呢先完成。好，那我刚刚的程式啊，有稍微小幅度做一个修改，就是把刚刚的 I 的部分哈，把它改成 B。那改完的结果哈，刚刚的那个程式我把它更新到云端上面了，所以云端上面哈，你现在看到的应该是我修改过的程式，好，那这个部分如果你做完之后啊，可以再试试看哦。如果你今天希望哦，利用类似的做法，想要把什么，把那个就是全省邮局的地址哦，总共有四个，它有四个栏位的资料，那希望呢可以一下子全部都汇整到 Excel 里面的话，那该怎么做哦？那先试一下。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待会再来看那一题哦。